莫先生去找凤九，希望他能救下菊诺，还告诉他，当初沈夜去救菊诺，阿兰惹爱慕沈夜，为了救他，便将菊诺也救了出来。这也是阿兰惹命运重要的转折点。凤九答应了莫先生的要求。君后请求上君饶了菊诺，上君生气离开。沈夜发现这个阿兰惹与之前不同，正想着阿兰惹会不会去救菊诺，君后突然到来，请求沈夜帮忙。沈夜知道事态发展，表现出左右为难的样子，转过头发现自己的师父西泽在窗外。沈夜去找师父，试探着问他的意见，师父让他自己选择。沈夜觉得西泽也与之前不同了。菊诺行刑，沈夜前去营救，与白虎殊死搏斗，眼看快撑不下去了。凤九听从莫先生的安排前去帮忙，凤九和沈夜一起封住了白虎，却不想魔尊的红气入侵，凤九晕了过去。帝君见状去救凤九，凤九按照莫先生所说，以铸剑为由将沈夜留在了府中。菊诺得救，向沈夜道歉，还说是因为自己才让他被阿兰惹囚禁的。沈夜冷眼相待，让菊诺离开。沈夜发现事态发展和之前一样，但阿兰惹和西泽都像变了一个人，心中疑惑不解。魔尊生成画像进入梦境，找到凤九的原身，想要夺走凤九体内的力量。帝君看到前去阻止，和魔尊打在一起。凤九醒来，走到了自己原身面前，刚想触碰元神，就进入了身体内。凤九元神回归后也想起了一切，已经恢复的凤九该怎么应对梦境中的一切呢？预知后事如何，请登录腾讯视频搜索三生三世枕上书速看版。